今天吃个小肘子。老铁们，今天还请留个关注，谢谢大家。给你来块瘦肉。好嘞。再来一块。爱吃瘦肉。看。真香！来，再给我扒点瘦肉，再来一块。老铁们，今天还请留个关注，谢谢大家。今天吃个高配版的螺蛳粉，猪脚。老铁们，今天还请留个关注，谢谢大家。虎皮鸡爪，菜名我报。虎皮鸡爪，炸蛋，哎，好香嘞！这啥我得看着了。虎皮猪脚，螺蛳粉标配。这个我看不看？
今天吃个蒸白肉，配盖饭，撒点料。老铁们，点点爱心，留个关注，谢谢大家。就这么蒸，好好吃，香，香而不腻。老铁们，点点爱心，留个关注，谢谢大家。